以自己加盐，有咖啡、巧克力，然后有红茶，然后这应该是辣的，哇，好酷哦！我等一下来加一点点，抹茶，然后每个都要加一点点试看看。好，先来吃看看这个海盐的双麒麟，我第一个。第一个在冲绳吃的海盐冰淇淋，欸，很好吃欸，它就是不会这么奶味这么重，欸，一点点啊，但因为它有加盐，所以就是它有那种咸甜咸甜的感觉，然后还有一点点那个羊奶的味道。对啊，好，现在加一个抹茶，每个口味都要试试看，太酷了，太多了。抹茶好好吃哦，我个人是抹茶控，好好吃哦，然后这就是一般的盐，这也是盐，然后是辣的，辣椒冰淇淋，好呛，我觉得不辣哎，反正它是有点像梅子粉的感觉，然后它的辣是透劲的辣，但是也没有很辣。太酷了，红茶，你也点一杯，点个小的。哦，我妹觉得好吃哦。啊，我吃过啊，我爸就觉得好吃啊。咖啡的。啊，这很容易就是倒很多。咖啡跟抹茶都好吃。好，咖啡跟巧克力。还有巧克力。黑色的。这也是盐呢，这该不会是红玉吧？我觉得。对。红玉来冲绳一定要试试看。我每天都要吃一只，很满意，对，很满意。这个最后是巧克力的，这真的很容易，就是不小心倒太多。巧克力好吃，不会太甜太难哦。大家下次如果来的话，可以吃这一间，超好吃，我很爱。